OK，大家好，我是虎狸。今天用那个 DJI 三轴稳定器的时候，发现它的头歪掉了。已经斜着的方向了。它还有的问题就是呢，我们用手电筒模式。没。会甩头，这有可能是配重问题，就是水平跟垂直的校准跑掉了，它慢慢歪头。反正它用起来就是会歪头。我们还是做一下校准好了，自动校准，开始校准，确定。用来爬树再跑，哎呦，再自己抓，校准成功，真的成功了吗？再一次啊！想看到，咦，不会晃了，好像有准吧？其实一直以来用这个 GoPro 装三轴稳定器，一直有的问题就是，它会像刚才那样，一直旋转头，经常会发生这种事情。你们看到画面这里，这是它的那个三轴稳定器的那个。轴心，那以前说明书我买来它也没说明书，装上 GoPro 以后更惨，这边的那个录进去更多。后来买了 GoPro 的固定架以后，发现固定架上面说明书才有写到手电筒模式，这就是手电筒模式，这就是手电筒模式。它的轴心在下面，所以这样拍的时候就不会去拍到轴心了。后来自己去查 DJI 的使用说明书，里面也有提到所谓的手电筒模式。至于为什么我没有去查到，当初没有给我说明书，我都是上我买来的，我买来之后它是福利品，就是选以前人家退货或是维修的新品不良维修，然后又拿出来卖的。这只当初只买了2650，现在这一只可能也还要再4000多块哦。不过无所谓，后来发现了这手电筒模式以后，非常好用，不会自己去拍到自己的轴承了。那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喜欢，还有记得订阅我，还有按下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次见。